材料就是这个山药做的，它是咱们中国的4大怀药，它不是菜山药，所以说大家呢在买它之前可以简单的先了解一下啊。6斤1两哈，这一单6斤1两，黄皮儿红斑啊，黄皮儿红斑。回家之后呢，炖鸡汤、炖排骨汤、炖肉啊，9炖不散，9炖不烂。你炖2小时，炖3小时，这个山药用筷子一夹，还是一整块，吃起来又软又糯又香又粉又面的啊。直播间只装56.9块的啊。如果说你买的别的规格，中国呀、特大国呀，都是阿姨们在后边装。来，咱们接着装。娟姐，娟醉姐姐啊，娟姐的7725在不在直播间？娟姐，现在给你挑姐姐啊，现在给你挑，这应该都是老粉了啊。好多朋友都是来回购的啊，咱们是带着泥土保鲜的。你看咱家山药品质，姐姐们啊，这就是正宗的。安安拍了是吧？行，手机号或座位留一下啊。买过的大果的手机号或座位下单的留一下。我把单子先给你们打出来。单子打出来以后呢，咱们给大家呢现场装，在是吧姐？现在给你装啊，现在给你装真正的好山药，真正的铁棍山药，产自于哪里呢？河南省焦作市温县啊。产自于河南省焦作市温县，来给你们看一看这山药，姐姐们，给你们看一看啊！你们在外边不要再买那种长得又直又粗又匀称的铁棍山药了，那假的，朋友们啊，那假的，你回家可以尝一尝，那不好吃那山药啊，那也不好吃啊，它也不是这个品种。山药品种有几十个品种啊，大家呢当地都有种山药的，每个地方都有种山药的啊。当然你买的那个山药的话，跟这个肯定是不一样的啊。6斤2两，6斤2两2，姐姐啊，6斤2两2，6斤2两2这一单啊，给大家摊开亮出来。下完单之后，只要是大果姐姐，手机号或座位报一下啊，手机号或座位报一下啊。装9根左右，什么时候装？9根左右，不按根啊，姐姐啊，咱9根左右就是细一点的呗，就是细一点的呗，是不是？稍等，等会儿装到你的，等会儿轮到你的了，我给你装去啊。河南哪里的？河南焦作温县的，卖8年了，姐姐。中央电视台采访5回了，可以问一下豆瓣和森家山药正不正宗？可以问一下啊。西语童话在不在直播间？姐，西语童话姐姐在不在直播间？西语童话姐姐在不在直播间？在直播间的话，这一单给你装哈。西语童话姐姐在不在直播间啊？现在给你装啊。还是那句话，姐姐们，这个山药回家之后呢，蒸着吃，煮着吃，熬粥、炖汤、炖肉、炖排骨啊。不用刮皮儿，不用削皮儿，它的皮儿是可以吃，而且呢，它的皮儿是非常的薄，带着皮儿吃营养价值更高。这是咱们中国的4大怀药，它不是菜山药，姐姐们。河南焦作的山药、地黄、牛膝、菊花，全国都有名，全国都有名。来调个称啊，全国都有名。但是这个山药的话，姐姐们，您在超市、菜市场基本上是见不到的，你可以对比一下口感啊。6斤2两4，6斤2两4啊，6斤2两4这一单，净重啊，姐姐们，拍5斤发6斤，收到之后呢，给它摊开晾出来，别放箱子里边，1个月之内给它吃完啊。最后最下面那一节不能吃了吧？哪个呀？都能吃呀，哪个不能吃呀？都可以吃呀，都可以吃呀，任何一点都能吃呀。我给你只要发过去的都能吃，不能吃的都给你切掉了，上面很细的部位都给你切掉了那种啊。来，石妈在不在直播间？0053的石妈在不在直播间啊？我要大果，你去拍呗。你得去拍呀，你下完单的我才能给你挑呀。18在不在直播间啊？这单你的，56.9块5斤，给大家发6斤啊，别买错了啊，都是带着泥土保鲜的，姐姐们啊。就有一点儿啊，就是咱给大家说一点儿，如果说您接受不了这个山药长得没有那么漂亮，没有那么匀称，你就别买这个山药了，因为正宗的温县的铁棍山药长到炉土里边，它就长这样。你接受不了的话，咱趁早不要买啊，姐姐们，趁早不要买。皮儿薄如纸啊，皮儿薄如纸。我给你再拿一根，再给你拿一根最难看的，我再给你看。我称完这一单给你们看一看啊。有时候啊，大家很多朋友呢买那种菜山药买习惯了，就感觉长得漂亮匀称才是好山药，其实不对啊，长得越好看的山药越有问题啊。好多都是套管种、套模具里边种出来的山药。你想想，它跟这个树根，它就像树根一样，它是扎根到地下的，它怎么可能长得每一个都一样呢？我给你们看一看啊。我给你们看一看，拿一个长得难看的，我给你们看一看啊。就大家一定要对这个山药有个了解啊，因为毕竟的话，好多朋友的话他不是特别懂这个山药。来，就拿这个来说吧，来姐姐们啊，给大家看一看，这山药长得咋样？就是如果说卖给你们，你们要不要？你们很多人是不要的，很多人是不要的啊。看起来难看死了啊，长得疙疙瘩瘩的是吧？
你看看它里边哈，我给你掐一下啊。正宗的温县的铁棍山药，它就长这样，你记住，它就长这样，就这种感觉，看到了吗？它可不是说长得越漂亮越直溜越好，皮儿薄如纸，比纸都要薄，能看见吗？比纸都要薄。用手捏这个山药，它的果肉你都捏不烂、捏不碎的。炖鸡、炖排骨、炖大鹅，炖2小时、3小时，还是一整块，不会碎。你们在超市买的那种长得好看的、直溜的又漂亮的山药，别说炖2小时了，40分钟全烂掉了，因为它长到沙土里边的那种。